我就是那个每天教大家做辅食的80后爸爸。今天用半个苹果给娃做一口一个的苹果小软饼，可以锻炼宝宝的抓握和咀嚼能力。50克苹果去皮后切块，放入辅食机，打入1颗鸡蛋或2颗蛋黄，加1勺奶粉，辅食机连续搅打50秒，加35克低筋面粉，搅拌均匀到没有颗粒，装进裱花袋。辅食锅不用刷油，挤入适合宝宝咀嚼的小奶豆，开最小火，盖上盖，焖到定型，像这样轻轻一推就脱落，就可以出锅啦。